各位乡亲时代，大家好，我是台南市长罗清德。点亮台湾，姚文智是关键的一席。总统二号蔡英文一票，立委六号姚文智一票，予咱斗阵拼国会过半，改革成功，拜托你，多谢你。台北的乡亲，大家好，我是台南市长赖清德。点亮台湾，姚文智是关键的一席。总统二号蔡英文一票。立委六号杨文智一票，我们一起拼国会过半，改革成功，拜托大家，谢谢大家。